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听众每个星期天的晚上10点到11点，在 AM 1089 FM 94.3，固定收听高雄广播电台《彩虹旗的世界》。今天晚上呢，我又请到了我的好朋友，不请自来。你真的声音就直接不请自来就出现了。谢谢快上 Podcaster。Podcast 是我的好朋友，多年的好朋友了哈。我们都在性教育跟性学还有性諮商当中，其实做很多的工作。好，我们今天呢，因为我们其实之前有谈过一次，你上次来的时候，我们有谈过一次那个有关于旁观者，对不对？对，然后我也觉得旁观者这个部分是我们在做很多的性平教育或是我们性骚扰防治的教育当中，其实很少被提到的，很容易被忽略了。对对，然后因为加害者、受害者或是行为人、被行为人的那个，我们要投入的那个心力实在是太多了，所以常常就会忘记。对，常都忘记这个，其实上是最多的人摄入的，更多的人，应该是最多的人摄入的啦。因为旁观者好，然后我们上次因为只有一集的时间，所以我们并没有把那个旁观者很多东西其实说的深入一点，或者是再详细一点，所以我们就今天就再度再提一集有关于旁观者的一个东西。你还记得我们上次说了什么吗？大概一下你，就是旁观者效应，就为什么我们会去介入或不介入的一些原因。对，或者是说你介入的时候可能会用什么方、什么样的角色，或者是什么样的心情或想法介入。那可能也跟环境或是你跟这个人的关系有关。这个是我们今天要谈的，大概我们跟那个摄入的人到底有什么关系。你上次倒是因为为什么要提旁观者，是因为非常有趣，你正好遇到了一个国内可能唯一的那个绿点。对，哎 ，Green Dot。我真的现在有点被考试的感觉。真的，我要唤起我的记忆力，我要吃银杏酱。没啦，我其实上次在唤醒我们听众朋友的记忆力啦。好，好。然后还有的可能听众朋友并没有听我们上一次那集的节目嘛。所以我们就稍微那个说明一下，我们到底上一次谈到旁观者到底是些什么。对，所以一遍我们可以马上跟得上嘛，好。好，那么上次也有说过，旁观者效应其实上说明的是，当我们发现在事件发生的时候，只要人越多，其实越会觉得这不是我的责任，或者是觉得自己可以不用担那个责任。对对对，所以我们就有可能有意无意的期待别人可能已经做了，所以我就可以置身事外了。对对对，那譬如说，可是如果是现场只有我一个人的时候，我其实上就大概摄入的机会会比较多，因为责无旁贷啊，正好这个词，没有人可以代替你，代替月亮惩罚你，大概是这个概念。是的，是的。所以在现场如果都没有人收，我就会觉得负起这个责任。那我们今天要谈一下，实际上我到底要不要负起这个责任，其实还有很多很细微的东西耶。我觉得有一个大部分是在研究当中，当然会说明是因为我跟这个事件当中的人，受害者或是加害者，我到底认识不认识？对，这个很重要。而且认识的话，你认识他，你跟他的关系是怎么样？没错，对，没错的。亲疏之分，还有好坏之分。对对对，我是不是跟他有恩怨情仇？对对，所以这个部分本身也会影响到我到底要不要出手去阻止这个事件，还是我要出手去让这个事件变得更激化。就像我们常常在那个很多的校园里面就会变成这样子，有两个打架。哦，对啊，就我妈和我姐吵架的时候，我会在旁边说吵架吵架打架打架，你怎么这么坏啊？然后两个突然会觉得，我好像就是被其他人旁观而不理性。所以我们把这个叫做起哄者，对，把起哄的人，就结果怎么样？他们就会觉得我那要吵架，我那要怎么样？我只是怎样？
他们只是说话声音比较大一点。对，就是但是你不能真的很认真的在旁边起哄，人家好像在开玩笑这样子。那这是一种分散，看我要讲到的分散责任，或是分散分散注意力。对对 对, 对，结果他们两个其实就不会吵架了。就会比较会意识到自己在跟人家吵架哦，对，或者自己在生气，对对，就真自我检讨一下，很快速。哎，不错，你这个起哄者的效果、啊、还不错。对啊，但不能常常用，不能，我错了，我觉得我错了，你根本没有起到起哄的功能。我在介入，对对对。好啊，刚刚是那个起哄是应该是说旁观者的类型。对，他没有要介入，他没有，是某种类型的旁观者。他们实际上这种旁观者是希望这个事情越变越烧越大，对对对，然后越变越严重。那像在校园里面，他们就会起哄，然后希望他们两个越打越严重。对，尤其是如果有一方是他的仇人，借他人之手。下次我可能就不会被邀请来了，讲怪怪的事情。没有没有，我们都在讲。好，是一般普通民众可能会有的劣根性。没错的，没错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持平的说，为什么有的时候我们教育这么的重要，是因为我们当然希望那个让世间越演越烈的人越少越好嘛。嗯嗯。那所以看起来你在你家里其实并没有起到那个起哄的那个，没有，我前额叶已经长好了。对，情绪控管，情绪控管。那他们两个前额叶有，前额叶有时候坏掉，有时候忘了带，杏仁核，杏仁核关闭，两个没有，要杏仁核爆那个爆开引爆，好好 ，OK， 他们两个杏仁核的那个情绪管理的控管的能力。有上代那个，所以各位其实上可以知道，就是我们在旁观者当中，我们也可以分为有一类的人会让这个事件越演越烈的，对对，然后也有一类的人其实会让这事件渐渐的和平，减缓，对，消除，转移，嗯，对，所以它就会有很多种各式各样的的策略。介入方法，好，对啊， okay， 介入策略、哦、我讲了太学术好，对，真的、哦、就是手会伸进去的方式，对，没处理、啊、好、哦、我喜欢这种说法、嗯、那个手到底伸得多深、嗯、还有那个手到底，我觉得我们现在还在谈我到底要不要伸那个手，对对，那我的手如果决定我要伸进去了，那到底我要伸得多长多远，还有我要影响到底有没有多大？对、嗯，我想我们先谈前面那一个。对、嗯、你刚刚说了，所以其实还有一个你刚刚也提到，我觉得非常重要，就是到底我跟这个人有没有恩怨情仇？嗯嗯，如果我跟受害者是认识的，嗯，哎，关系变得更好，或是关系变得不好，你也会决定你到底要不要伸手出来帮忙他吗？对啊，嗯，但是这个是一种，比较情绪化的方式啦。人都蛮很情绪化。哦，但是，但我前额叶长好的话，我就可能会比较调控我的情绪。你常有时候觉得我们教育这件事情真的要再加功夫。嗯，我们真的要让大部分的人哈脑子就把自己的偏见和情绪先摆一边，嗯，然后看这个事情的本质是善或恶。是的，对，嗯，到底谁需要帮忙，而不是先觉得我到底我想不想爱不爱好这种事情、嗯，而是要看那个情境到底有没有需要帮忙。我觉得这其实牵涉到同理心、欸、比如说，没错的，今天你跟这个人很熟，或是你这个跟这个人关系不错、嗯，可是你跟另外一个人，比较 不什么熟，然后没什么直接关系、嗯，然后如果是那个不熟的人发生的事情，你可能会觉得、嗯、哦，好像隔岸观火，对，好像跟你比较没什么切身关系。可是如果今天是你的好朋友，关系很好，对，然后或是你也觉得他是一个不错的人、嗯，你可能就会觉得不行啊，怎么可以让一个我认识的好的人，但我喜欢的人遭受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是啊，是，对，所以其实这个亲疏远近，很重要的，在我决定我到底要不要伸手帮助对方。
或者是那个人也许你不认识，对，可是你对他的印象你可能会觉得哦，他本来就是一个你觉得有很多坏行为的人，嗯，然后今天他如果遭受到一个不好的对待或是被霸凌，你可能有些人可能心里就觉得那他自找的，对，而且只不过是刚好被惩罚或者被，嗯，对，有时候还幸灾乐祸，对不对？对，可是，嗯，月亮真的代替我惩罚他了。但是月亮没有义务要惩罚所有的人，所以他，所以我们就会觉得说，哦，他遭到报应了。可是这个报应的本质是什么？就没有去思考。对，所以其实对待可能这个事件，我们实际上是看这个事件，我们第一眼觉得可能那个受害者真的是需要我们的同理心的。 对， 对，但如果是加害者，他是我认识的，或是不认识的，对啊，我认为认识的人反而难做呢。认识的人难做，当然啦，啊。对，因为我觉得，因为以后很容易再相见面，对，再相见，对，又特别是如果是我的好朋友，哦，你不要说好朋友，光是普通工作上的伙伴，好吧，这好难哦。对啊，不过工作以后还要合作呢，或是，嗯，是很大的机会要合作。对，然后搞不好明天又见到他了。有谁能够有一个就是勇气？嗯，是，就是说我不跟这种人合作了。对，所以就是对于加害者，我认为同理心有可能比较容易，嗯，但是对于受害者，对不起，对于受害者这个部分的同理心，其实上不管他认识不认识，我觉得比较容易，我出手相救。但是如果是对加害者，我认为那个正义感跟那个，还有很多利益的计算，是的，很难呢。嗯，而且他如果又是我的老板。哦，oh ，对啊，oh ，然后你要不要就辞职？我才不要在这人底下工作呢。哦，如果然后我们还要考虑到这件事情其实是可能轻的还是重的，嗯，对不对？哦，我说，哎，被老板摸一把不会怎么样。哎，还有一种就是我到底有没有目睹？嗯，对，或者是说啊，老板摸人家屁股是已经是一个常态了，干嘛大惊小怪？嗯，对，我以前有一个老板是每次握手时候都会顺手扣一下女生的那个手心，他是打摩斯密码吗？不知道，那好啊，不知道。后来我们女同事大家在说的时候，我还在心想，哎，他到底有没有扣过我的手心呢，啊？就在回想这件事情。嗯，所以。像如果像这种不同的状况的话，像情境，还有对人跟人的关系，然后还有自己对事件的看法，其实都会影响你要不要出手介入，对对，或是用什么方式介入，对，没错。那我们节目没有想要给大家 SOP。因为我们也没办法给 SOP， 没有 SOP 啊，也没有办法给你一个标准答案。嗯，对，因为真的事件太多样了，很多样，对，然后又很复杂，而且我们虽然说的可能是骚扰，可是我们其实上把它扩大到任何的事件，对，会剥削啊，或者是侵犯啊，对，或是只是譬如说路上的车祸这么简单的事情，或是整个一个小小的，或是一个轻微的事件，或是就是一个事件这样子而已，都会决定我们到底要不要出手。那这地方就是在于我们到底啊，可能譬如说是否我有责任，我们上次说的我有没有责任，还有我跟事件涉入的人的亲疏远近的关系，对，还有这个事件到底是大还是小，其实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我的决定，还有我有没有能力，对，没错的，我到底有没有那个能力去帮忙，还有我到底有没有那能力，就我们刚刚说的，如果老板，我其实上很喜欢这个工作，然后对这个老板坦白说，我原本其实上都有我自己的看法，好，然后我对这个同事也有我自己的看法，我到底要不要选择靠边，选边站，啊，这个，然后我选边站之后，我到底有没有能力去处理我后面接着下来的这些所有的啊，可能因应的事件，对，所以很大，我觉得您提醒到就是我们对我们自己的看法，
对，这些都是要觉察啦，是，就是无法觉察或是无法了解自己的状况的话，很难进行下一步。嗯，我刚有想到啊，比如说有些人啊，这些都。有些人你可能觉得，哎、欸，他原本是个好人啊，那也就算了。你可以觉得，哎、欸，他本身好人怎么样？可是如果那个人是你的恩人，我觉得那更恐怖，就更难。对，对啊。而且他可能又做了一件是违反我的道德观或者是对价值观，对对 的一件事情。对，好，那到底我要不要？做些什么？所以我说，面对受害者，你刚刚说的同理心，可是面对加害者的时候，其实我们更需要有可能要有公理正义的这个东西了。对，嗯，到底那叫什么？批判性思考。把它变得，嗯，我们真的两个把它变得越来越学术了哈、哦。严重，哎，越来越严重。好，那我们就停留在这里，我们等一下再来谈。那到底我手要伸得多远？多伸多。嗯，要用什么方法？用莲花指还是用拳头？好。仰望未来的隐隐期盼，将希望的声音打开。我不孤单，因为有你陪伴。只要收听高雄广播电台 FM 九四三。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听众每个星期天晚上十点到十一点，在 AM 一零八九 FM 94.3吃螺丝了哈，收听高雄广播电台彩虹旗的世界，来不请自来的，我是戏学快充 Podcaster 赛维格，赛维格，我们今天呢很谈一个学术性的东西，叫做旁观者哈。事件，那我们是我们不小心把它学术化，其实它就是我们生活中会面对的事情。这倒是真的啦，嗯、谢谢你帮我们转回来，因为最近 Me Too 实在说真的，已经红了很热了很多年了，烧席卷，好，对，然后但是这一波其实我觉得有点，嗯，有点点降温的趋势，但是我觉得就是让它慢慢。我觉得他慢慢的还是有在讨论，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嗯，是的，就是每一个人都有权利，然后享有自己的安全的生活。但是我也觉得啦，有的时候说真的，我也觉得不要太过度了，什么事情都不要过度，不要过度警醒，也不要过度的那个，迟钝。嗯，对对对，所以我们今天在谈旁观者也是，我们其实上希望激起每一个人的鸡婆的心态，嗯，鸡婆，那也不要太过，太过紧张，但是也不要太过的那个大线粗线条，有很多事情其实发生在我们生活周遭的啦。对，但是先有这个知识或是有这些。判断的脉络，你就可以比较有敏感度啦。嗯、对啦，对。然后我们接着下来，其实要谈实际的做法，就像我们前面说的，有时候我们要决定我到底要不要鸡婆的摄入这件事情，还是我就做闭上关，什么事都不做，这也是一个决定。但我们刚刚也谈到，其实像我们因为有很多很多种做法，所以我们也没办法教听众朋友一个 SOP 嘛。嗯，对。那我们那当然就利用别人的一个研究。所以我们如果说假设啦，假设如果你对这个事件采取的就是不涉入，然后也不处理，然后做采取的就是卡关刷跨背舌苔，那接下来这两段很可能就不太适合你啦、啊、哦。嗨、嗯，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谈，如果当我决定，就是说这个人是我的好朋友，然后他有可能在这事件当中，我觉得我好像可以做一些什么样子的事情，可是我又不知道要怎么做，好、哦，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告诉你，嘿，人家研究已经很厉害哈、哦，把你的做法其实分成了两大部分，然后分成了四个小方法。嗯，两大部分就是我把它分成时机上面来谈，一个时机就是现在马上，因为我的事件发生，然后我看到这个事件，那我就现在马上，可能马上行动，对，马上行动，好，就心动不如行动这种这一类别的人。然后，但是另外一个呢，我们等一下可能就会再说，就是这个事件其实上已经发生了，你有可能是后面才看到或者听到，
听到你的朋友说这件事，也可能是这个事件你觉得在当时候真的是在热的时候，你发现你没有那个能力或是没有那个时机机会去做处理，那你有可能把这事件稍微延后了一下，或是这事件发生完了之后，你还是仍然可以做一些事情的。 对， 对，就是你没有在那个时刻或是那个地当下做出什么反应，然后有些人会觉得好懊悔，然后自己好像没有帮忙到，其实都没有关系，你还是可以做很多事情来帮助他。 对， 对，没错的。所以我们在讲，就是我们就把它分成两个部分来谈，就是第一个，当事件发生的时候，其实你仍然还是可以，你是可以做某些事情的。那这个时候呢，在做某些事情的时候，它又可以分成两类哦。好，那请说。好，第一类，第一类呢，就是我就是在现场，然后我就马上做，马上行动，觉得不对劲，赶快处理。是的，这种这一类型的人，就是我说的鸡婆成性，但是这是好的鸡婆的，非常好。那我们会马上行动的方式就，可是我想要先澄清哦，不是我们刚刚说的，就是让那个事件变得起哄，让它变得变坏的那一种，而是它是往好的方向走的。所以他就会马上行动。那另外一个类别呢，就会是，我觉得我好像能力没有那么的好，但是我就想说，那我等一下，缓一下，或是我背地里做某些事情，以便让这件事情变得更好一点。好，我们所以就是马上行动，我们又分成两类。好，那我们就是说再说的，那马上行动，然后又马上很多的行为的话，可以怎么做？如果说我觉得啦，我自己会比较采取的一个方法，因为本人生性胆小，我也是呢。然后信奉趋吉避凶的信念，我也是。这是为什么我们可以活到这么大的？所以呢，那这个方向不太适合我们的。这个方向很适合我呀，很适合我，因为我除了这个特质之外呢，我又看不惯就是不公不义，然后我又很贪生怕死，所以呢，我通常就会用那种声东击西法，就是去转移加害者的注意力。好，你这个就是我说的高摄入，但是对不起，是马上行动，对，但是是低摄入的。就是立即，然后但是是对低摄入，但是这个方式就是我不会让加害者的行为突然从就是不断的升高，对对 对， 对，让他停着，让他或者是稍微降低，对，但是呢，我们不会让他直接对着我，突然那个转移注意力咻一下就对到我身上来，比如说你看过那个超人，对，就是高摄入高。就是马上行动高摄入嘛，对，打击罪犯吗？对对对。好，那我可能没那个能力。那我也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你看到很多偶像剧有没有？就男主角啊，就是女主角被恶霸欺负的时候，男主角一人抵不了五个恶霸，他可能就是牵着女主角快跑，带离现场。哇，以为你要说那个男主角以一挡五。没有，因为男主角跟我一样也贪生怕死。趋吉避凶，我跟你讲，我们贪生怕死之人，我们都是低摄入的，好吗？对，然后就是，所以我们期待那个英雄出现，对不对？没有，就是你可以做到，就是如果你有办法把受害者带离现场，是的，然后可以赶快把他带进，跟加害者做一个隔离。对对，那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可不好，我觉得那当然是我们的幻想，有英雄出现，也有一些人他其实也有办法去制造某些的事情，然后让所有的现场的旁观者可以一起面对那个恶霸。对。我就想到啊，就是投一个烟雾弹，中断霸凌行为。没有，这是开玩笑。就是说你要去终止那个行为，这个你仍然还是低摄入，你知道吗？对啊，我一直在低摄入。对，你一直在低摄入里面，我一直设法转回来高摄入。高摄入。好，那我要一个高摄入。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我的好朋友他就经常高摄入。真的？对。哇，他好勇敢哦。他真的。然后，但是呢，他就会直接介入吗？他会直接停在现场，然后打电话叫警察。对，低摄入。
这是一种，然后另外一个呢，这个说真的是，还有他会直接去说你干嘛，你怎么可以这样子，你这样很不对，没错，对，大声斥喝，哇，我好佩服你的好朋友，对对，这种就是马上介入的高摄入的，对，然后你就会发现我本来在他旁边，我就会越来越远。他还在现场，然后转头，哎、欸，你很，哎、欸，你很没有道义耶，江湖道义，你怎么可以这样？没有，我看到一个现象啊，就是有时候你大声斥喝啊，那个就是侵犯的那个人是，或者是所谓的加害者，对，他会突然愣住，是，或是他觉得你干嘛那么凶啊？你比我凶，然后突然想说，哎、欸。他好像一个东西被大家被人家抓包，然后是也不好的事，因为一大声说，其他的人会朝向他看。对对对，但他也有一些风险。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他所谓的高摄入当中吸引的注意力，所以旁观者越来越多，对，他们就会可能会注意到这个事件。就你上次也谈到。第一个必须注意这个事件的产生，直接的，对对，直接的介入，并且第一个事情是你要知道这个事件是在发生当中啊。对，万一我是逛街，我根本就不知道事件发生，对我来说没意义。所以第一个，它实际上是在吸引注意力，还有停止那个骚扰或者加害者的行为。对对对，所以终止他，他真的是那个英雄转世。对，然后我就会开始向他效仿，比如说有人就是。不遵守交通规则，然后我就会大声斥喝。那时候我坐在他的机车上，他就会加快机车速度骑走。我想，哎、欸，不是很勇敢吗？为什么我被载走了？但你的反应跟他的反应正好一样的。对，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你是一个旁观者介入者的旁观者。你在旁观一个人介入如何介入？对，然后你突然会觉得有点害怕，因为你觉得他怎么如此勇敢？所以你们要在不同世界当中有一些勇敢的事情，对，非常勇敢表现。好，就是给大家一些那个 idea， 对对对对对，就是说你可能用一些方式是，那可能会有一些效果，但是你在做这个方式的时候，你先把逃生路线看好、哦，先看好，没错。我突然想到，我觉得我们在校园里面可能比较容易做，譬如说我可能看到我们同学对另外一个同学可能有一些不好的行为，譬如在班上，我也有可以站出来告诉他，你怎么可以这样对他，或是你怎么可以跟他这样说话，对不对？诸如此类，这个就是一个高摄入，我们不用到那个暴力事件，好不好？我觉得这样子好难哦，这样很难。或是也可以直接跟他说，你再继续这样跟他说话，我就跟老师讲了，好，或是我就去训导处或怎么样子，就是我直接摄入去阻止这个事件的产生，并且是马上的。那如果你觉得有点害怕的话，你可以拉一个跟你有同样想法的，对，或是一起去，没错，或是你甚至可以拉旁边的旁观者说，你怎么可以这样跟他讲话？然后问，哎，你觉得嘞，他可以这样子跟他讲话吗？对不对？对，那确保旁边的人是认同的话，他说：“哎，我觉得还好。”没有没有，通常旁边人就会觉得：“哎，我也有一个使命感，或者有一个责任，也必须要跟你一样站出来。对”对对对，所以这时候就是说的，邀请你旁边的旁观者，其实跟你一起来。让这个事件要结盟，对对对，要结盟，所以要记得找的人是你的好朋友。哎、啊欸，好朋友就骑机车赶快带我走。好，这是一种方法，对，这是一种方式。那我觉得这个只能在学校里面，这是比较容易做的。对不对？或是说我有可能，比如说你跟你的朋友一起出去，两个可能要先要演练过或是练习过，下一次等到我出面的时候，我就叫你，哎，这样子怎么样？那你记得，好，我就去报警察或是什么诸如此类的。而且现在人手一机啊，有时候你开你的，比如说录影，对，然后你可以变成说，哎，我的手机在做一点见证，是的，或者我把这个过程录下来。现在很多这种状况，对，这个也真的是高摄入，意思是告诉对方，哎，我正好在录影哦，你小心一下哦，你要注意，我有记录，对，我有在记录，所以这个东西就等于现场立即的一个反应。哦，这真的是要现场要很有智慧跟那个呢，对，还要有气。
我觉得勇气摆第一啦，智慧可能稍弱。那个勇气真的回应到你前一段说的，就是去我去检核我自己到底有没有那个能力。对啊，因为 你底气要足嘛。我真的底气不足呢，我尤其女生我又这么瘦弱，真的要打打不过别人，要跑又跑不过别人。所以平常没事的时候要先想好。好，对。所以我们大部分真的是，我们大部分都可能是现场摄入，现场立即，但是是低摄入的，大部分是这样。对对，低摄入的话，就是意思是，就是我们在旁边默默的录影，或者是我在旁边就直接打电话找警察了。就是就是比如说委托他人，委托比较有能力的他人。对，但是还有一种方式，可能譬如说有人直接在现场喊教官来了，比如说我们刚刚说在学校里面校园在打，然后就教官来了，或是老师来了，那这时候两个人就会啊。就散掉了。对，啊，我就想到最前一阵看那个《Sex and the City》，然后就是他们遇到抢劫，对，然后结果叫大家 help 都没有用，没有很多人哦，没有用，help 都没有用，大家都是远远的，然后就他突然讲说 ，I have COVID， 哦，我有 COVID， 我有 COVID， 然后其他人马上就警觉，然后开始惊慌，然后窜逃，然后开始对。行动，所以就制造混乱。对，没错的，没错。还有一种低摄入，其实上就直接把受害者给拉离那个地方了。对，这种方式就两个一起逃掉了这种方法。所以是在现场马上，那我们就说有高摄入跟低摄入两种，那就端看你的勇气了。对，那不在现场或是事件过后呢？我们等一下再谈。好的。充满笑声大声对你说声嗨，让所有烦恼忧愁统统都抛开，千变万化的色彩随着四季更改，热闹的城市都是爱，聆听生活的精彩就在高雄广播电台。我是主持人李寻，欢迎听众每个星期天晚上10点到11点在 AM 1089 FM 94.3 收听高雄广播电台彩虹旗的世界。我是性学快充 Podcaster 赛维哥。是的，他不请自来。对对，然后我们今天最爱这样。是的，以后欢迎乱入，常常还乱入。我们今天在谈一个非常严肃的一个问题，叫做旁观者，怎么样子去阻止，或是怎么去加深，或甚至是加，就等于是起哄，让这个事件变得更坏，还是我们其实上良心发现，勇气十足的让这个事件可能慢慢变好？对，运用我们的智慧，智慧要长出来，能力也要长出来，你刚刚说的还有勇气哈。我阿妈都说地灰爱可以出来，什么灰？地灰，哦，地灰，智慧要拿出来，不要摆着不用。你奶奶是弯着弯，我骂人。哦，你奶奶，地灰爱可以出来。你奶奶很像文人在骂人一样，都不带脏字的。对啊，意思就是说我很笨，都没有拿智慧出来。那地灰跟你主人是这样哦。还有你刚刚说的，有时候真的要锻炼体力，对不对？对，要跑得要够快，然后力量要够足，你才有办法。其实就是一个反应啦，那反应有时候就是平时要练习，或是有一些想法。哎，我真觉得哈，因为我看了这些的文献哦，因为做了这个研究，后来其实在想啊，我面对很多事件，我那个时候到底应该要。或是我应该用什么样子的一个反应，用应该啦，那我到底可以怎么做？我常常都会怀疑呢。我跟你说，我怀疑自己呢。有时候我们想的太复杂了，哦，真的，哦。对，像以前我就去高中啊，就是去教性平嘛，性平的课程，然后或者是可能遇到了事情以后，你可以怎么样？可能反应，那大部分的，尤其是女生，高中女生，大部分她们有很多想法，然后对很多事情都会觉得啊，对错什么三五，尤其是像那种每个县市一女中或什么，都很聪明的孩子，是，可是他们会遇到一个状况，就是他们没有办法发声，声音啊，对，就是他们会被当下的事件吓到，
对，然后就冻结，对对，就是三个 F 嘛，对，不会跑，没有办法逃，可是又没有能力 fight， 对，然后可是冻结又是冻结在不知道，动弹不得，对，所以我们没有别的那个反应的那个行为训练，没有别的，就是第一个先让他们大练习大叫。你别说了，我就叫不出来，因为你知道我在台湾曾经被抢过一次，我车子前面那个包包就被抢，下一时间我根本就没叫，没有办法，你还在思考，你还在惊吓中，对，你还在想说为什么有人可以光天化日，侵犯我或者是抢我，是，对不对？然后他还头转过来让我看到他的脸了，对，可是光天化日就会有很多事情发生，任何时候都会有可能，所以我们那时候第一件事就是训练大叫。可是要我叫，坦白说真的是一件很难的事情，那你可能要练习一下，真的，你知道我连下课之后我帮你训练一下，不行，没办法耶，因为你知道我连坐那个摩天，就是那个 roller coaster 那种，我陪学生去那个，我坐那个，我看学生大叫，我都叫不出来，所以 freeze 啊，对啊，对，然后除了练习一些基本的反应嘛，你这是没有办法动的时候，你还是敢叫，然后还有就是你可能，没有，我都准备好，我就说你的那个东西有时候被抢走嘛？没有，我已经受过训练，你知道，所以我去美国的时候，手铐放在手上，那个喷雾，哎呦，喷雾还喷雾器准备好，还有那个原子笔准备好，我都是这个样子，包包背身上，随时准备好，因为我都知道我叫不出来，所以没有用。可是有时候你大声斥喝啊，然后对方可能就会觉得，因为有时候侵犯你的人，他就会认为说你。对，我不敢反应。对，但我有时候也会想，我如果跟他大声吃喝之后，他后面的那个反应，坦白说，我还没有想到后面那一步，去怎么做。不过我也发现很好笑呢，一件事也跟各位分享。当我准备好这些所谓的防狼喷雾啊，什么这些所谓的什么防身器具之后，我再也没遇过性骚扰事件。这是一个护身符的概念，你有去过香炉吗？很有趣耶，你知道我就是去上完了课，然后买了那个 mace 哈，从此他就再也没晋升了呢。我甚至有一点期待，我倒觉得我应该要用过它，也就再也没有发生过。可是我真觉得你说的非常好，就是这个能力就是我平常培养的。我知道当我可能会面对到一些的危险，比如说黑暗啊，或者是有一些像地下停车场啊，或者什么柱子，我就把我身上的东西先准备好。我就觉得我好稳定，很安定。然后我就知道当我遇到什么样的事情的时候，我可以怎么做。 你会用拳击步伐前进吗？我先准备好。我也去上过那个我也去上过那个拳击有氧的课，我觉得还蛮好玩的。他老师会教你怎么样子保护自己，然后怎么样子面对，闪躲，对对对，闪躲。然后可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啊，也不只是女生啊，通常我们都会说，女生要保护自己，或什么准备好，甚至男生也需要，男生更不好意思叫。当然，当然，可是我觉得男生有男生的做法呢。应该男生会有男生的一些做法。但是男生真的被欺负的时候，或者是被侵犯的时候，当然来讲是很难启齿的。对对对对。所以如果你今天假设啦，像尤其是以前我也有过的经验，就是在办公室里面，你可能对女生开什么玩笑，然后毛手毛，你马上就会被觉得你这什么，你可能觉得怎么可以这样对女生或什么之类，可能会被斥责。有些人，你不是女生吗？我说哦，你是说男生对女生的话，你在办公室里面看到，对，是我是旁观者，是的，然后想你怎么可以这样什么什么，然后那个人就觉得。以后不可以这样。可是如果是今天是对男生，对，然后大家就会哈哈一笑带过，一笑置之。可是那男生心里苦啊，对，他没有办法讲。可是这个东西你得需要知道，那个真的就是毛手毛脚，对不对？对啊，所以不是不管是男生女生都是同样的性质。是的，但这个东西我想要先声明，不是在于一个日常生活当中当就是很正常的碰触，而是在于一个带有异味的
带有性意味的这样子的一个长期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我觉得我们想要说明的是这个，因为不想要让性骚扰防治其实变成了两个人之间的一个阻碍了啦。对，人或者是那种审查机制。哎，对。好，没有，那回来这个，回来。刚刚有说到，就是说，那么那个我们立即的第一行动，就是行动时机是比较延迟的。是的，就是不在那个事件当场的，是以后再行动的。那以后再行动也一样，采取的方式有强力的、高度的介入，然后也有深入程度比较高和比较低，对，深入程度也比较低的。比如说摄入程度比较高，是因为假设我知道有这样的事件，那我就会，譬如说我可能自己或者是我带着受害者，然后一起去检举，这种叫做高摄入，或是事后甚至有一些同学们，可能同学们之间他就会陪着他的同学，然后一起去找到对方，然后直接责问对方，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做？来，你跟他道歉。好，这种的方式就指的就是所谓的高摄入。通常父母都很容易带小孩去做高摄入，事后高摄入。你聪明的，没错。对，都事后高摄入的。就是到学校去，你觉得有一种正当性，或者是保护，还挺身而出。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所以有的时候也会，譬如说，就到教室里面去，或对老师，或是对着那个某个人，就进行这样子的一个指责。没错，这个就是高摄入的。对，好，低摄入代表就是塞维格。我通常就是事后低摄入。你也是哦，你当时候低摄入，事后也是低摄入。我是低摄入代表啊，我们就是一个俗辣的代表。我不认为是俗辣啦，我觉得就是深思熟虑之后做出一个最适合自己的决策。那我常常就是用建议，对，建议受害者你可以做什么行动，或者是寻求什么资源，提供资源或者是资讯。对，然后可能依据受害者的这个决定，看我是不是需要陪同。对，然后自己这听起来蛮像是学校的性别平等委员会的调查。其实我是对我的朋友，我朋友想说，哈，你没有要主动，然后或者是热烈的介入吗？然后我就说，那你需要我陪你吗？对，他就说，哦，没有关系啦。我就说，好哦，那你需要什么再告诉我。这是真的啦，这是极低度的，要不然就建议，对不对？或者是就说你一定不可以再跟他接触哦，或是你不可以，我们给建议，对，不能单独，或者是一定要跟他保持距离，或是不要再联络，或者什么之类的。对，我们会给很多的建议。对，我刚刚低摄入。对，我其实刚刚说的学校里面的性平调查委员，其实上就是这个嘛。我觉得我很适合当性平调查委员，蛮适合的。我不要做，我不要做调查委员。Okay. 是的，那有的时候有可能，譬如说，我以前学校老师有可能会就把他们两个分开做。对，或是调到不同班级。对，有些学校会是怎么样子的处理？或是转校。对，或甚至就是请可能加害者的爸爸妈妈，让他转到别的学校去，或者是有一方休学之类的。哎，说的也是呢。身心状况如果不是很适合，那可能就是休息。不过还有一个是我想要说的，就是有时候我们会身边周遭朋友。他其实遇到这些的事情，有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好像没有帮上忙，就像你刚刚前面说的，没有帮上忙，实际上这是错的。其实我们都可以帮上很多的忙的。对对，譬如说，我们只是低摄入这种方式，我只是听他说这样子的事情，或是陪他走过这个历程， Support. 对，给予支持也好。或是给予他的一个同理，或是什么诸如此类，我是觉得其实这个都是属于一个帮助的对象。其实像这个也是旁观者呢，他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说，他其实也把这样子的一个帮助者啦、摄入者啦，然后支持的也都把它变成了一个旁观者的角色。但在这边呢，我们说介入比较是对于这样子的行为的处理。对，或这样子的一个事件的处理。是的，所以我陪同了，比如说我可能陪同这个过程当中，陪同了受害者的这个历程，我也一样是对这事件有一些处理嘛。
这个好像是我们比较容易做哈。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做到。嗯，对，只是说有时候你可能不见得知道该怎么样，支持对方，或是同理对方，或者是让对方觉得好一点。所以在这地方，我突然也想到，我想呼吁一下，如果你的朋友是加害，或是你觉得他做某些事情不对了，我也觉得应该站在一个朋友的立场，都要有公理正义这样子的一个勇气。其实劝说，对对对对对，劝说，这个是这个就是低摄入，对，这是低摄入的。可是往往在这个理论当中，我们都会比较偏重在受害者的一个处理，但实际上我觉得对于这样子的一个事件当中的那个行为人也好，或是当事人也好，或是我们说的加害者，或是施暴力，或是有一些这样事件的人，如果你也是正好他的朋友，我认为你应该要说某些的话，对对，去告诉他这件事情或许真的不恰当，对，那这就高摄入，这真的，对，我觉得 这高摄入，但是延后，对 对, 对，延后处理高摄入，像我们现在看到的很多 Me Too 事件，对，其实都是一个延后处理的高摄入，对，延后处理，但是我们都检举。检举加害人，对，或行为人，或是事后就是，跟加害人就是对质，对对，然后或者是说陪着这个受害者去，检举这样的，对，检举这样的行为，是的，是的，所以这个都是事后，但是摄入的这样的状态，那在这方我只是说，我觉得应该要呼吁一下，真的，如果是你的朋友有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说他有摄入这样的事情，然后你真觉得他做的这件事情其实是不太好的，不太对的，我也觉得应该真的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力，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勇气，告诉他，是这样子的事件你处理的可能不太对，你应该可以怎么做？对，我也觉得，那这在我们中国人来讲很难。中国人，你说东方人吗？亚洲人，我觉得讲究关系，的民族都很难，对，因为有时候你做这个事情，你要有一心理准备，就是你可能跟他的关系会破裂，但是你要去思考，就是说你要为了这个关系而去认同，或者是说默许这样的行为是，还是你要去抱着损失这段关系的风险，然后去做对的事情。所以那个时候的处理的方式就很有技巧了，或者是你可能内心要非常的稳定，可能是善恶的稳定，或者是你觉得你自己做的事情稳定，不然的话，有时候你做了，你可能会有很多的后悔。对。对，后面还有一些可能你的朋友不谅解，对，或是朋友相同的朋友会觉得你是个背叛者，等等。那如果万一他又是家人，这时候，所以我会觉得在做这件事情之前呢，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式，就是你可以找一些同盟，对，相同里面的。所以家人里面只要找个同盟，对，支持你，一起来做这样的事。好，我们怎么突然谈到后面？好感慨，心中出现无限感慨。是的，我们一方面又要有能够对人有同理，可是一方面我们又要有勇气去阻止一些恶行的产生。对，这真的是很困难。所以人生本来就是一种很困难，随时随地都在做选择嘛。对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地方告了一个段落，所以希望各位听众朋友能够固定每个礼拜天的晚上10点到11点收听我们高雄广播电台的彩虹旗的世界，那我们就拜拜咯，拜拜。